哇，你也那么厉害啊，小，几岁啊你？12岁。怎么这么喜欢夸别人呢？夸夸我看看。啊，夸你。他比你大，你几岁啊？哎，你别搞，小心。我不知道我几岁。那些是小心有舌头。他属什么？属猴子。你妈妈呢？在后面啊。今年我几岁都不知道啊。十五岁啊。